主说我们祈求你的宝血洁净遮盖每个家人，为每个家人穿上属灵的全副军装，也为每个家人围上荆棘墙。赞美主耶稣，我们奉主耶稣的名，这个时候再次的释放你的同在，你的平安，你的恩惠在每个家人身上。主，我们谢谢你，谢谢主耶稣，释放我们的家人都在你的恩惠里面。特别在天气比较变动的时候，我奉主的名，我们再一次的宣告，我们的8大系统都被保护跟被遮盖。我奉主的名吩咐，在我们运动系统、神经系统、内分泌系统、循环系统、呼吸系统、消化系统、泌尿系统、生殖系统，所有的黑暗的权势全部退出去。说我们谢谢你，我们宣告我们的每一个组织、每一个系统都要良好的运作。我们奉主耶稣的命再次的把那些老化交给主耶稣，因为主你告诉我们说，你要使我们如鹰返老还童。说我赞美你，释放我们的身体如鹰返老还童，你让你的平安恩惠来充满每个家人。愿耶和华赐福给你，保护你；愿耶和华使他的脸光照你，以施恩给你；愿耶和华向你扬脸，赐你平安。谢谢天父，赞美天父。好，我们一起来方言祷告，来领受上帝在我们身体上给我们自己跟我们家人的祝福。如果你家人有任何的疾病，包括在精神上的疾病，都奉主耶稣的名捆绑他，命令他离开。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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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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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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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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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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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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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巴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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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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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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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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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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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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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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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伊拉巴巴巴巴巴巴巴，伊拉巴巴巴巴巴巴巴，谢谢主耶稣，主我赞美你，主我捆绑在我们身体上面任何遗传性的这个疾病捆绑任何一个做主性的疾病，都现在从每个家人身上离开。耶稣的宝血洁净，耶稣的宝血洁净。耶稣的宝血遮盖，作为奉主的名捆绑一切贫穷的灵离开奉主耶稣的名，说把我们捆绑那些贫穷感在我们生命里面的一切的贫穷感，现在从每个家人身上全部退出去。耶稣的宝血洁净，耶稣的宝血洁净，我们打破一些贫穷的咒诅，释放每个家人在这个时候特别能够领受到从天父而来的恩典。说我们赞美你，说我们再次的宣告说，这是你开始更多的转移的时候，说许许多多你的儿女都要经历从天上而来的转移，荣耀的转移，哈利路亚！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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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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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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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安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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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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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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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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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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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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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主我们赞美你，主我们宣告
所有的资源所有这个时候的财富都要为神的国度效力。主啊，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奉主耶稣的名，祝福许多的年轻人会在这个时候被呼召主啊进到这些属于你给我们的宣教的行列里面。奉主耶稣的名，过去很多的长辈或者一些先贤主啊，让他们在辛苦的来打下这些生命的种子，这个宣教的种子主啊，我们要宣告主啊，这一代的年轻人主啊，他们要能够起来享受收割的喜乐。天父，我们赞美你，主啊，我们奉主耶稣的名，主啊，我们要宣告许许多多的年轻人要投入宣教的行列。主啊，我们赞美你，那进到教会能够成为接下来教会的领袖，而且能够治理教会，能够发展宣教。主啊，我们赞美你，主啊，我们为许多的年轻人主啊，一直在世界一直找不到适合他们的工作，因为他们本来就不属于世界。主啊，我赞美你，宣告说一些更多新的领袖主啊，在能够成为全职的团队，能够成为一个宣教的团队被兴起来。哈利路亚！你给我们一个钥匙，就是天国的钥匙。说我们在地上捆绑，在天上捆绑，在地上释放，在天上释放。说为那些说你要呼召他们进来与教会全职侍奉的这些年轻人，说我们捆绑，我们关闭那些社会的门，关闭那些会妨碍他们命定的门。说我们再次的打开那些为他们预备的每一扇侍奉的门，每一扇荣耀的门。赞美你，哈利路亚！荣耀归给主。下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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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安巴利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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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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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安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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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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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嘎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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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你里拉巴巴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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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父，我们把说本来应该要投到宣教的这些年轻人，现在却投到政治或是投到那些运动里面说我们捆绑这些黑暗的权势，我们现在关闭这些门，说让年轻的基督徒第二代说再次的苏醒圣灵，你把那个苏醒的恩典放在我们的下一代。圣灵来充满我们这下一代，对你有极大的热忱。我们现在奉耶稣的名，用圣灵的宝剑来切开我们跟我们下一代灵与魂、骨节跟骨髓，刺入剖开。所以我相信我们很多的下一代是被呼召出来全职来侍奉你的。所以我们在圣灵里面来呼召这一些孩子们回到给我们的命定里面，宣告做一个大转移的世代来临。我们宣告这是一个大转移的时代，善人给子孙遗留产业，说每一个基督徒说给子孙能够遗留下来属灵的产业，而且这个属灵的产业是当下一代可以站在上一代的基础，成为一个宣教的大能勇士。阿利路亚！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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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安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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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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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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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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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谢谢天父，我们赞美你，我们赞美你，我们宣告说这是你恩待的日子，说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荣耀归给主。说你要让所有的你的儿女，你儿女的儿女都能够享受平安，你儿女的儿女都能够享受到上帝你的呼召跟祝福，哈利路亚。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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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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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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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里拉巴，阿巴里拉巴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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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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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里拉巴。
阿里拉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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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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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里拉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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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主耶稣，主我们赞美你，主我谢谢你，主我们宣告主这是一个大转移的时代。主要是一个大转移的时代，再次的把一些新的恩惠，是吧，能够临到你的众儿女。奉主耶稣的名，关闭所有的会让我们进到试探的门，会让我们进入试炼的那些门，是吧？因为你告诉我们说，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所以我现在捆绑着我们跟我们的家人，或者说教会的弟兄姐妹，会让我们进入的凶恶的。或是那个见试探的那些门户，都奉主我们关闭，我们捆绑那些路径上的黑暗的权势离开，耶稣的宝血洁净，耶稣的宝血洁净。我们赞美你，祈求你为你自己的名引导我们走义路。我们在这里不断的宣告说，一个大转移的时间来到，善人给子孙遗留产业，罪人为义人积存资财。奉主耶稣的名，我们宣告这是一个大转移的世代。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我们在这里宣告，宗教团体不再被黑道霸持。我奉主耶稣的名宣告，那些被黑道霸持的那些产业要被瓦解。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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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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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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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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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里拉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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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里拉巴巴巴。阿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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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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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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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巴巴巴巴巴，谢谢天父，谢谢天父，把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啊，荣耀都归给你。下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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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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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哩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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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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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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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谢谢天父，天父，我们赞美你，把一切的荣耀在这里归给你。我们在这里奉耶稣的名，我们为在身上有钥匙的来祷告。你在以赛亚书22章22节是告诉我们说，当你把大卫的钥匙给有钥匙的人的时候，你说这个大卫钥匙会放在他们的肩头上面。他们开没有人能够关，他们关没有人能够开。所以我们宣告，在政治上在两岸政治上、经济上、军事上有钥匙的这些人，我们要再次的宣告，君王的心在神的手中，好像垄沟的水，随意流转。他们要按着神的旨意，这时候关闭那些战争的门，关闭那些纷争的门，关闭黑道的门，关闭那些政商勾结的门，关闭那些所有的色情的门，关闭那些所有的黑暗的权势，违反人性的权势，违反神旨意的门，现在全部要关闭。奉主耶稣的名，主要打开，主要让许多的年轻人，主要他们会发现，他们现在是进到一个最好的时代。奉主耶稣的名，让消沉的年轻人是吧开始被兴起来，开始被兴起来，更多的被兴起来。做赞美你，哈利路亚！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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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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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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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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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
Harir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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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ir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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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ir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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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ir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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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ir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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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ira ba。谢谢天父，再次的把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主，主啊，因为你爱我们，主啊，谢谢你，赞美你，谢谢主耶稣，主啊，今天主啊，你来恩待祝福每个家人，主啊，我们谢谢你，特别主啊，今天我们在这一个礼拜是感恩节的，我们献上感谢，主啊，我们为上个礼拜我们的福音餐会。主我们来了将近1倍的人，主我们献上感谢，主我们为每一个回来的家人，我们献上感谢，主让每一个家人来到你的家，享受你的荣耀，主我们为主一些慕道的朋友，一些我们邀请的朋友，我们赞美你，主让那一天伟腾所讲的那些所有的信息，主能够不断的在他们里边来环绕，主我们求圣灵来向这些弟兄姐妹说话，主啊，让我们可以享受到，而且甚至主我们想念你在我们生命当中所要做成的工作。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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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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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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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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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伊拉巴巴巴巴巴。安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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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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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巴巴巴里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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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巴，阿里拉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谢谢天父，赞美天父，天父，我们谢谢你，你也祝福那些想要改变的人。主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主我们祝福主许许多多的你的儿女，主我们碰到许许多多的困难，主但是我们愿意改变，所以我们常常抓住你，甚至主我们有时候我们奋力抓住你的时候，似乎我们的环境一直都没有在改变，但是你说你要将你的灵浇灌在凡有血气的人身上，主我们为此来献上感谢。现在我祈求你的圣灵，主浇灌我们。浇灌我们的家人，浇灌我们的配偶，浇灌我们的环境，主啊，我们相信，主啊，这是一个新的世代，领受祝福的世代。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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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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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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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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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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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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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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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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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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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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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ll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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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rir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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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rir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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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rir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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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谢主耶稣，赞美主耶稣，谢谢主。那我们今天再次的来为在感恩节的这样的祝福里面我们要谈的是感谢改变你的处境如果神必须要改变你的处境，那你就为现在的处境来感谢他，除非你为你拥有的摩托车感谢神不然你不会得到一辆车，除非你为你的车感谢神，否则你可能会失去它任何你所抱怨的事都会成为你的羁绊，你必须为你有食物可以吃，有免费的水可以饮用先来感谢
然后更好的事物才会临到你。除非你开始为你的生意感谢神不然你的业绩不会更出色。除非你能为你正在吃的食物感谢神，否则你的食物不但不会增加，反而会减少。我现在方言祷告的时候我鼓励你开始来为你现在有的来感谢，来赞美，哈利路亚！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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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利拉巴巴巴巴巴利拉巴巴巴巴利拉巴巴巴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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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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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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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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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
巴巴巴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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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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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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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赞美耶稣，主我们感谢你，主我们赞美你，把一切的荣耀归给你，主为我们有衣有食，我们献上感谢跟赞美，哈利路亚荣耀归给主，谢谢主，奉主耶稣的名，感谢阿们。昨天我们在一个饭店租了一个房间开会，那我们在敬拜的时候，那个门没有关哈，那我出来上厕所，哇，我就发现整个大饭店一走进到 lobby 的时候，就听到我们的歌声，而且唱得非常非常的大声哈。那我本能有一个反应就是说会不会吵到人？因为我们在很多地方，我们在职堂在宣教的时候，我们的敬拜的声音常吵到左邻右舍，他们都会觉得说，我们的声音太吵了哈。那慢慢的我们就有这个信心哈，就是会觉得，当我们在敬拜的时候，我们有个惧怕，这个会不会吵到人这件事情，我们这个时候要奉主的名去打破这些瑕疵，我们赞美你。我相信这些声音在那个地方，好像一个箭刺入人的心里面。主，我赞美你，主，因为你的声音在我们耳中好像一个甜美的声音。祝福每个教会，主，当我们每次在唱歌，或是我们在小组在公寓来唱歌的时候，主，在那敬拜的时候，主，当我们的声音飘到邻舍的家里的时候，你的声音主，在我们耳中好像一个甜蜜的声音一样。主，你的声音在我们耳中好像一个甜蜜的声音一样。祝福主，当我们每次的晨祷，我们的家人在听晨祷，主，我们有些家人还在睡觉，主，当这些话语进到他们的耳中，好像一个甜蜜的声音一样。主，我赞美你，哈利路亚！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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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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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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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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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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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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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里拉巴巴巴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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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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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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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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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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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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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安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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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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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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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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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谢谢天父，我们赞美你，让我们赞美你再次的把一切的
荣耀都归给你，因为主啊，你的声音在我们耳中，好像一个甜蜜的声音，甜蜜的声音。谢谢主，荣耀归给主，奉主耶稣的名感谢祷告。在民数记11章开始记载，上帝赐给以色列他们免费的玛纳吃我们就看到以色列这些百姓他们不但没有为此感谢，反而想要吃肉，他们就开始抱怨，忘记了他们必为这些食物撒种、收割、劳苦耕种就能够得到它甚至连烹煮都可以不用吃从天上烘焙的食物，并且不需要付费所有的这一切都被他们忘得一干二净因此神便赐下这个鹌鹑给他们那圣经在给我们看到，在民数记第11章33节说，肉在他们牙齿之间尚未嚼烂，耶和华的怒气向他们发作，用最重的灾殃击杀他们。肉在他们牙齿之间尚未嚼烂，耶和华的怒气就向他们发作，用最严重的灾殃击杀他们神可以赐给你所求的，但不是在你的抗议你的情况下。如果你能为你白白得到的东西感谢他，你就要在他改变的这情况之前向他求什么。所以以色列人他们从来不曾为玛纳感谢一次都没有，40年之久，神也从来没有改变他们的菜单如果你必须改变你的处境，那就为现在的处境来感谢。神是可以改变一个人的处境的奥秘，是时候了上帝要让你改变你的处境。有没有一些东西你很期盼有一些改变的那为你现在有的来赞美，来感谢。哈利路亚。天父，我们赞美你，说我们为我们所在的社区来赞美你。你给我们有些家庭，我们住在那边已经住了很久，为我们的隔壁左右的邻居，我们献上感谢跟赞美。天父，我们也为我们的工作，我们工作里面的主管，我们的同事做我们献上感谢，我们献上赞美，我们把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说我们为你给我们的老师，给我们儿女的老师，给我们儿女的老板，说我们献上感谢跟赞美。天父，我们谢谢你，说为我们的工作，我们家人的工作很无聊的，我们献上感谢，说很有挑战性的，我们献上感谢，说都做不完的，我们献上感谢，说我们赞美你，说我们谢谢你，因为每一份的工作都是我们祈求的，每一份的工作都是我们祈求有你赐给我们的，说我们赞美你，这里面有隐藏着你对我们的祝福，有隐藏着你向我们要显示出来的大爱跟恩典跟恩宠。赞美耶稣，哈利路亚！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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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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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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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巴巴巴巴哩啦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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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安巴哩啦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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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哩啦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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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哩啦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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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哩啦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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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哩啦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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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哩啦巴巴巴巴巴巴巴。谢谢天父，赞美天父，愿你得荣耀。谢谢主，奉主耶稣的名，感谢祷告。诗篇78篇，我们从40节到72节看到，当我们忘记神恩惠的时候，他如何回应的呢？他们惹动他的怒气，上帝是忧伤的哈。当神忧伤的时候，我们如何能够逃脱？当你使神忧伤，他也会使你忧伤。那么谁会拯救你啊？旷野的经历使以色列的子民不记得神对他们的恩惠，要在旷野记得他的恩惠并不容易，除非你拥有神启示的亮光，你举目看到的都是旷野，你忘了过往从神领受的恩，
但除非你记得过去所得的恩惠，否则你没办法离开旷野所以有些时候当我们在旷野的时候，你要为你过去的旷野来感谢神，来赞美神也许你现在正在经历到工作上面的难处的时候，你要为你过去曾经工作很顺利的时候来感谢神你为你过去你在工作里面蒙保守来感谢神当我们不断的为这些来感谢赞美神的时候，上帝会让你有一些新的恩典恩膏从你里面出来当你的孩子在悖逆的时候你要为他出生的时候你的喜乐，你是多么的喜乐来赞美神，你要为那些过去你们的关系里美好的每一件事情来感谢神。当我们不断的为这些事情再次的我们来感谢神的时候，我相信这是上帝改变我们的时候那所以当我们在方言祷告的时候，你可以来思想你可能为你的儿女来祷告，你也可能为你的工作祷告，也可能为你的债务祷告要去记得每一次上帝在你身上曾经给你的恩惠然后去默想那些恩惠我相信上帝会在这个地方来恩待你，哈利路亚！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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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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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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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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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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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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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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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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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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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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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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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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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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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巴巴，谢谢主耶稣，主我赞美你，哈利路亚，主我特别为我们。有一些家人这几年有一些意外的事件，我们已经为了这个意外的事件，我们被缠磨了很多呢。我们为此来感谢赞美你，在这10几年，甚至几年里面，你在磨练我们的生命，磨练我们的心智。奉主耶稣的名，我要宣告，我们不会被判无期徒刑。我赞美你，哈利路亚！我宣告，这个是时间到了，当约瑟的时间到了，你要提我们出监。我们赞美你，约瑟不再是阶下囚，而是成为法老的父，而是成为这个埃及的宰相。再次的奉主耶稣的名，我们为我们能够在监狱的生活，我们献上感谢，我们献上赞美。你让我们在狱主面前蒙恩，我们献上感谢，献上赞美，哈利路亚！伊拉巴巴巴巴巴巴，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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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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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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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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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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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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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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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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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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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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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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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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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谢谢天父，赞美天父，荣耀归给主那有一次明的牧师来我们教会讲道，他就说，当他在看诊的时候
有一个这个老妇人就跟她说，她的丈夫对她多么不好，多么不好，做了很多的抱怨啊。那郑医师就说，你下一次看诊的时候，把你老伴带来，就跟他说，来，我帮你劝劝他哈。妇人就跟那个郑医师说，他不可能跟着来哈。那为什么不可能跟着来？已经死了10多年了。越亲密的关系里面，有没有一件事情，可能你已经受伤30年了哈，然后你做了一些决定哈，其实那个决定常常是让你更受伤的。就像说，有的人说，从此以后我不要再吃你煮的饭了，那个话语就会带来非常大的伤害。主要是伤自己，而不是伤别人。主我们赞美你，我们为我们在夫妻的关系里面，我们献上感谢，我们献上赞美。主，你给我们很多甜蜜的日子，我们赞美你。你也让我们有一些能够彼此陪伴的日子，我们赞美你。甚至你让我们吵架的时候，越吵我们越了解自己的需要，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主，我们为在夫妻里面做我们的关系，我们献上感谢。主，我们感谢你。主，我们也因为在夫妻的关系里面，我们常常注意到自己原来会怪罪别人。感谢你。主，我们也发现说，我们常常就是听到一半，我们就开始发脾气，我们就开始发怒。主，我们为这些献上感谢因为主啊，你就让我们在这么亲密的关系里面，让我们发现我们这么的不完美，我们为我们的不完全，我们赞美你，因为我们必须要支取从你而来的恩典跟祝福。谢谢天父，荣耀归给主。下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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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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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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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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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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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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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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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谢谢天父，赞美天父，哈利路亚。在这篇文章里面，他说神做了这么多，而这些以色列百姓却什么也记不得啊。现在回想过往你会发现有多少属天的恩惠没有被你放在心上因着神的怜悯你从交通意外各样的危险存活下来你不记得这些恩惠，而且你还开始执意攻击神这可能要付上极大的代价。主，我们谢谢你。主，我们为我们的日用饮食，我们献上感谢。主，我们为我们生命当中有很多的免费的饮食，我们献上感谢。主，我们赞美你。主，我们种下去的东西，我们可以有收成，我们献上感谢。主，我们赞美你我们谢谢你，把一切荣耀归给主，奉主耶稣的名祷告，阿们。如果你生命正在面对任何的旷野，你要记得而且你要常常去思想，或者说去感谢过去你蒙了多少拯救如果你正处于沙漠般的光景你要记得是过去你曾享受多少繁花的美景那这些我们都要为此来献上感谢我们可能从贫穷进到富足里面，我们为这些献上感谢当然你记得并承认神过往的一切作为，他就会带领你脱离目前的处境，直到你真的这样做，不然你会在苦苦的环境当中挣扎我们惹神愤怒已经过久了，让上帝忧伤的时候已经过多了，现在是时候到了，每一天你都要有意识而且刻意的记得他的恩惠。有什么事是上帝没有做的呢？他所做的都是美好的。赞美耶稣，谢谢主耶稣所以在这里告诉我们说，如果你不想再停滞不前，如果你不想在原地打转，甚至被人轻看，那么你要做一件事情，就是不能再将神所做的事看为理所当然你的抱怨使上帝忧伤，你的牢骚惹他发怒。如果你伤害你的帮助者，那么你的帮助是从何而来？所以我们要用这个部分来做一些
总结总结是什么？当感谢成为你生命每一天的常规，你的生命就会开始有滋味，并且会变得有秩序。你将会过一个令人羡慕、拥有丰盛资源的生活。人们会看见耶稣在你的生命中。再读一遍当感谢成为你生命中每一天的常规，你的生命将会开始有滋味，并且会变得有秩序。你将会过一个令人羡慕、拥有丰盛资源的生活。人们会看见耶稣在你生命中。一个感谢的生命是一个不用辛苦流汗的生命，也是一个有滋味基督徒的历程。这样的生命是何等的美，何等的甜美。它是出于神。耶稣在地上，他实际就是过一个感谢的生活，而他从来不曾缺乏。那我们一起来方言祷告，期待这一段话成为你生命里面开始改变的一部分。哈利路亚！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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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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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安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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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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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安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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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哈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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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哈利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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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利拉巴巴巴巴利拉巴巴巴巴巴利拉巴，哈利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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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哈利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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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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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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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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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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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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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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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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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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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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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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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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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里拉巴巴巴巴。谢谢天父，我们赞美你，在我们为你在我们身上所做的献上感谢，供应给我们的每一份金钱，我们献上感谢，献上赞美。谢谢天父，在我们为我们昨天在进到我们的店里面的客户，我们献上感谢，献上赞美。我们在这里把一切的荣耀归给你谢谢主，奉主耶稣的名，感谢祷告，阿们。我们老三在学网球，他国一开始学网球他回来都会告诉我们说他如何的把对方打爆的那些戏那我们在想说他真的这么厉害吗？因为他初学者，而且他的对手都已经是这些孩子们都学了很多嘞，他怎么能够在初学就把对方打爆那后来我们真实的去观察才发现，其实他可能一场球就是被打爆了大概20球但是他打爆对方1个球然后但是当他回来的时候，他就会一直记得他怎么样打爆别人而不是被别人打爆所以在这个学网球的这个历程里面，或者学运动的历程里面，觉得神就一直加添给他所以他会打网球，会打羽球，会打篮球，大概所有的球类对他来说都会打那会打不是叫做重不重要，主要是他会跟各样的人都会打球那这样的状况，当他去工作的时候，打球打羽球，打网球，打球就变成他的社交的活动
那我相信上帝会给我们很多的恩典，是不一定你打得特别好，你做得特别好，但是它却是上帝在教导你跟人去建立关系的一把钥匙天父，我谢谢你。有的时候我们某一些东西，我们可能会唱一点点的歌，所以我们就因为我们会唱歌，成为我们跟人在一起，跟人有一些关系的桥梁。天父，我们赞美你，所以我们谢谢你，为你在我们身上所做的每一件事情，我们献上感谢跟赞美。哈利路亚，荣耀归给主，谢谢主。那我们老二是比较小一点的哈，他那个体型呢不太能够打球，特别不太能够打篮球，但是在大学的时候，他也去参加篮球队哈，那去做什么？做篮球队的经理，就是帮他们看看行李啊，帮他们规划一些活动啊哈。那同样在这样也交到很多很好的朋友。主耶稣，我们赞美你，我们要定睛在你为我们已经有的一点点的社交关系一点点的那些人际关系，主要当每一个社交关系，每一个人际关系让我们得到祝福的，主要我们祈求你透过这些关系，主要来开启我们下一个祝福的点荣耀归给主，赞美主。我们要来方言祷告，如果在方言祷告的时候，你里面浮现出一些人的名字或是一些人的脸，好不好？我会鼓励你这个礼拜，特别是感恩节，你写一个卡片也好，或是一个赖也好，你就跟他感谢哈，或是跟他稍微聊一下，记得我们过去曾经在一起某一些美好的事情，为这些美好的事情来感谢神我相信上帝会因为神启示你的这些话语，他会给你开启一些新的作为在你的生命当中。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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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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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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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里拉巴巴巴巴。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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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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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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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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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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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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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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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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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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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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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当你学会定睛在神过往的作为，这将使你眼前的需要得到满足。不要一直看着你的需要，要把你的眼目专注在神身上，感谢他，即使不为他过往所成就的事，至少也为你所听闻到别人生命中的所成就的事来感谢他过去已经成就的事，就是最好的证明他比你一切的需要多大。如果你已经准备好承认上帝的作为，那么上帝同样的他也会承认你，因为他每天都祝福你，下定决心每天都要称颂他，向那位至高神献上真心诚意的感谢，让这些事情成为你每一天的经历锁链将被砍断，监狱的门将被打开，你将重获新的自由。虽然目前的光景看似黑暗，但黑暗也将迎来新的一天的曙光，所以要用美妙的音乐充满你的房子。天父，我们谢谢你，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伊拉巴巴巴巴巴巴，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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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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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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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
伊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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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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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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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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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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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天父啊！当你的拉萨路他被埋葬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就献上感谢啊。那我们昨天有提到感谢有几个部分，一个是感谢带来倍增，还有感谢带来神迹啊。我相信今天上帝仍然要继续的来祝福你。当耶稣面对到5000人需要吃饱的，说他手中是5饼2鱼的时候耶稣就是献上感谢，注谢的把它拨开，那我们就知道就5饼2鱼可以给5000人吃饱，而且能够收拾零碎的那个12篮啊。我相信上帝当你感谢的时候，会赐给你倍增的恩典。当拉撒路在坟墓已经死了10天了，当耶稣来到坟墓面前的时候，他说：父啊，我感谢你，天父，我们谢谢你，今天主，我们再次的为你在我们身上所做成的工作，我们献上感谢。主，我们为我们需要倍增的，我们赞美你。主，为我们虽然拥有少少的，我们赞美你。主，为我们所拥有的金钱，我们赞美你。主，为我们所拥有的可能客户，我们赞美你。主，我们为我们的儿女，当我们生他们的时候，主，我们有那么多的盼望，我们感谢赞美你。天父，我们谢谢你，我们为我们的婚姻，我们赞美你。主，为我们的相遇来赞美你，因为主，每一个相遇都是神迹。主，我们为这些神迹，我们献上感谢跟献上赞美，哈利路亚！你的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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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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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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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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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拉巴巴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里拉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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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里拉巴巴巴巴巴巴巴阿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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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里拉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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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阿里拉巴巴巴巴巴巴里拉巴巴巴巴巴巴，赞美天父，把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主。主，我们为我们在属灵上面碰到一些带领我们信主的这些家人，我们献上感谢赞美。我们为每一个带我们祝福我们的小组长，关怀我们的弟兄姐妹，我们献上感谢。为我们曾经接触过的每一个属灵的弟兄姐妹，我们感谢。为我们所接触到的每一个牧者，我们献上感谢跟赞美。因为主啊，你总是透过一些小小的祝福，让我们长成大树，让我们生命里面能够领受到你极柔美的祝福。天父，我们为此来献上感谢我们在今天新的开始，我们用圣餐来开始我们今天的饼是耶稣的身体，杯是主耶稣的血。我赞美你，谢谢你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流血，因为你说一切都成了，今天主，我们去收割你所做成的每一件事情。主，我们赞美你，主，我们赞美你。主，当晚上我们要睡觉的时候，我们说上帝赞美你，今天真的是丰收的一天，祝福的一天。主，我赞美你，哈利路亚，荣耀归给主，祝福每一个家人，主，随时都能够听到圣灵的声音，让圣灵的声音引导我们进入生命的步骤里面。谢谢天父，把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主。谢谢主，奉主耶稣的名，感谢祷告，阿们。